来，现在我们来讲这个，加上这个 sound effect。sound effect 就是突然间拍声啪啪啪这些。其实如果我们这样子普通拍哦，我们如果是 camera 离我们太远的话，我们是听不到那个声音。可是你又要这个视频里面有拍这个声音哦，你要怎么样做？你就去这里，我现在示范，或者电话响起来，电话响啊，这些都可以加进来的这个音乐。我们来到音频这里，音频，然后音效，在这个音效里面，你看啊，打字声有打字声，有警告声，好，看你们要什么，都有的，通常都有了。OK， 比如说今天我要拍手的声音，我不用找到那么辛苦了，你直接在这里放大镜这边，你打拍手，然后你按放大镜，你看这么多拍手的声音，看你要一个人拍，很多人拍，要怎么样的拍法都有啦，所以你不要一个一个去找哈，很花时间，你就直接在放大镜这边搜索就可以了。就是场景声，